寒潮末世，起初人们以为不就是冷一点吗？结果白色的寒潮所过之处，所有人和狗都被一瞬间冻成冰雕。然而，这个城市里最富有的那帮人，却早已知道末世即将到来的消息。幸运的我，也在末世到来前听到了这个秘密。我是一名家庭老师，因为出身清华大学，虽然目前还年轻，但是依然会不少有钱的家长请我给孩子们补习。反正闲着也是闲着，还不如出来赚点外快，多攒点彩礼钱呢。毕竟现在娶媳妇儿动不动就是几十万的彩礼，父母是靠不住了，我都要为自己做些打算才行。这样想着，我背着双肩包，扛着满满的教材，准备上门去给某个豪华小区的业主的孩子给补课。这个小区的人都非富即贵，光是路过的豪车就琳琅满目。我跟门口的保安核实半天，终于进去，好不容易到了门口，敲门确认开门。倒是奇怪，这家人非常紧张他们女儿的学业，经常问我有没有到，他们早早准备就绪。我敲门许久，开门的不是那对非富即贵的父母，而是需要我补课的女儿。孙老师，你来了呀？那女孩不过10来岁大，平常是很讲礼貌的，像是小公主一般，但今天居然蓬头垢面的，和以往的精致完全不一样。哎，小哥，让让。几名师傅扛着大袋的物资进入了这家门。奇了怪了，这家人不是再三呵斥了，不许吃垃圾食品吗？怎么现在成箱成箱的买这么多的速食品啊？这是要干嘛？囤货吗？但为什么要囤泡面呢？我记得他们吃饭都是吃的最新鲜的，什么和牛之类的，现在居然也吃这些垃圾食品，到处都透着诡异，但我又说不出什么，只觉得满是违和。抬头间对上了一副审视的眼神。小倩家长啊，你们都在啊？我这不是来补课了吗？这对父母这才想起来有这么回事，相互对视一眼，大笑道：抱歉，真是麻烦你了。我们最近不需要补课，这是你的工资，以后就不需要过来了。对方虽然是在礼貌笑着，但是眼神却十分的疏离，像是防备着我在赶课一般。他们递给我的信封很厚，摸上去有好几万，如此的厚重倒是抵消了我些许的不耐烦。虽然我很喜欢这份工作，毕竟事儿少钱多，但是对方都这样说了，我总不能厚颜无耻的继续待下去吧。对方在赶课，迫不及待的把我往门外推，但是在临走时无意看了屋里一眼，我顿时愣在了当场。那是什么？只见里面的房间在开门的一瞬间，我看到里面竟然都被各种食物塞得满满当当，就像是一点空间都不愿意浪费的模样。虽然有些奇怪，但是我也没有想太多。等出了楼房，我忍不住一个哆嗦。外面下雪了，有钱人就是好啊，在楼道里都能开空调。今年的冬天格外的冷，富人小区的水管怎样我不知道，但是我们那个破小区水管道是被冻裂的，好几个人天天在楼上骂呀骂，叫呀叫，吵得要死。而且最近流浪猫的数量都减少了很多，不知道是躲起来了还是冻死了。反正我是冷得不行，干脆回去再买些厚衣服吧。我不死心，上门去寻找第二个客户。这家我也有经常给他们的女儿补习功课，因为之前补习功课让雇主成绩提升了很多，所以他们直接放我进来了。这一家更加有钱，他们还自带了一个独立花园，花园并不算小，弯弯绕绕的，我差点就迷了路。就在我在竹林里摸索时，我突然听到了一道声音：你们不是在坑骗我？这怎么可能呢？什么叫做极寒来临？会冻死很多很多人，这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总不能真要冻死我吧？那人一身西装笔挺，我看不清他的脸，他的身影藏在竹林之中，只能透过缝隙看出些许。但我也凭借那身影认出来，他就是这次补课的家长，孙总。此刻孙总正在跟人打电话，虽然压低了声音，但还是止不住的恼怒跟惊讶。什么叫做气温会降低到-100°C？你在开玩笑吗？即便是南极，最低温度也不过是-80°、-100°，人还能活吗？那老总显然不信，如此离谱的数据怎么可能真的存在呢？如果那是真的，那得死掉多少人？那并不是简单的天灾，而是有可能灭绝人类的大清洗地狱。电话那头的声音也是很恼怒，声音都提高了很多，让我听得清清楚楚。老孙，我还能骗你不成？我们南极科考队老早就发现了消息，不过消息被压了下去。要不是我们关系亲近，我才不会告诉你这个消息呢。我不由得竖起了耳朵，不敢发出任何声音，偷听他们讲话。那也不能离谱到这种程度。孙总还是不信，再三的确认消息的准确性。因为我们关系好，所以我才告诉你这些的。我只能言尽于此了，多的话我也没办法再说了。保重吧。对方挂断了电话，只留下孙总不可思议的再三嘟囔着，但到底又拿起了电话。我已无心再听，满心满眼都是那句极寒天灾。你可以不相信有钱人的人品，也可以不相信有钱人的智商，但是你一定要相信有钱人的渠道。他们的消息渠道远超你的想象，绝对会让自己在危险之中立刻抽身而出。看着那老总着急的开始打电话，准备逃往哪里，我也没有心思在这里偷听。他忙着去囤货了，我也要立刻去囤货。人类的本质就是跟风，若是跟风失败了，也只不过是损失一些钱财罢了。
若那是真的呢？万一真的有极寒模式即将到来呢？我是否能承担得起赌博失败之后的损失？全家被冻成冰块。一个呼吸间我就做好了决定，买，无论花多少钱都要买。现在最要紧的是寻找一个可以庇护我们不被冻死的安全屋，然后再往里面吞噬大量的货物，以便能护住我跟我的父母度过即将到来的危险。我匆匆而来，又匆匆而走，几乎是逃似的前往了另外一个小区。作为常年在富豪圈子里知名的家庭教师，我教过很多身份尊贵的学生，与他们相交，不只能知道很多市场最新的行情，就连一些赚钱的门道或者豪门的深秘我都清楚。仔细一想，真是巧了，还真有一栋合适的可以被当做安全屋的住所。那是我之前的客户，那个客户不是正经家庭，交了几个月，等原配老婆打过来了，我才反应过来，那客户是养的细姨跟私生子，也是细姨运气好。我那个时候正巧在他家给他儿子补课，直接拉着我来装她老公，想把原配给糊弄走。我是那种人吗？我堂堂正正本本分分，一名大学生，怎么可能？我是这种人。细姨给了我10万块，我折腰折得比谁都快，大声嚷嚷着我是细姨的男朋友，女大10级也是抱金砖，加上有门卫有经常登记进入的记录，给我作证，彻底坐实了小白脸的称号。反正是糊弄了过去，只是自那以后，那细姨也不敢住在那别墅里了，带着私生子又不知道跑哪里去了。房子因为户口的问题没被卖掉，只是一直闲置在那里，都有半年没住人了。而我这个小白脸不仅在门卫这里混了脸熟，可以自由出入小区，甚至连钥匙都知道藏在了哪。高档小区里傍山依水，独栋别墅加安保措施，无论怎么想都比我那破老家要安全。富贵险中求，润了。后续十分顺利，因为我当年的名气实在太大，即便过了半年，保安们也认出了我来。当年细姨可是亲口承认的，我是她的男朋友，所以大家不疑有他，毕竟业主都这么说了，那就直接放进去呗。我来到了地下车库，从一间破旧的车子底下摸索半天，终于摸索到私生子藏起来的那把钥匙，顺利地打开了别墅的大门。当我进入别墅后，惊讶的眼睛都瞪大了。细姨的金主非常有钱，不仅小区是昂贵小区，傍山依水的，景色宜人，连这房子都看着十分的气派。欧式风格3层楼房，装修的大气凛然，建筑面积约为700平，里面也装修的富丽堂皇。光是这装修费估计就得几百万吧，我这辈子都买不起。不止如此，这别墅还加了保温隔音的效果，甚至是别墅围墙也做得高高的，上面甚至还拉了弯曲带刺的电网，以确保业主的安全。安全的住处终于找到了，那么接下来我就需要囤积物资了。这些年我当家教攒下来了不少的钱，用来购买物资倒是绰绰有余。处理完了身份问题，我直接以业主的身份入住这间别墅，然后堂而皇之的去了外面的超市，大肆采购物资。极寒模式下，东西没那么容易腐烂，只是容易冻坏而已。像是西红柿、黄瓜、火龙果等新鲜蔬菜水果等，我只是少买了一些，这些不太方便储存。目标主要还是放在了容易大量储存的方便食物身上。我是个无肉不欢的肉食主义，先来到肉食区，鸡鸭鹅、牛羊、猪、鱼蛋奶这些，通通各买几百斤。反正这些东西又不会冻裂，顶多是冻得硬邦邦罢了，是可以长期储存的。还有方便食用的肉罐头，也是我的首选目标。罐头的可食用种类就比较多了，不只是肉类，还有一些玉米、黄桃等蔬菜水果罐头。这些还有这些，全部给我各来100斤。一个个的挑选实在太慢，我找来售货员，每样都先来一点，让他直接在笔记本上记账，到时候把我想要的物资运到我的别墅里去，也省得我一趟趟的搬运了。到了送礼区，这里的种类就非常的丰富多彩，全是一箱一箱的开罐即食的面包、牛奶、方便面、火腿肠等，买，全部买下。觉得这些不够，索性看见什么指什么，几乎刚刚还堆积如迷宫般的送礼区直接给搬空了。米面粮油这些也是最重要的东西，我又订了一些调味料的。最后更是把目光盯向了火源，做饭的话没有火不行，更何况是极寒末世里，火源更是极其重要的物资。打火机我直接要了30箱，没有打火机的话，我总不能专门去钻木取火吧，那样的话得弄到猴年马月。30箱的打火机我这辈子也用不完，不过为了以防万一，我到底还是买了一些复古的老套的打火石，以备不时之需。罐式卡式炉先来的1000罐吧，这个吃火锅的时候倒是见过，十分的快捷，把炉子插上小小的一罐，就可以直接充当煤气用。固体酒精还有燃烧用的木炭以及煤炭，这些需求量就比较大了。考虑到末世不知道会多久结束，我索性咬了咬牙，直接买了一卡车放。电话里那人说的实在是太危言耸听了，极寒的仿佛能把人冻成冰块，那么保暖就是必不可少的。煤炭很重要的资源，并且消耗量很快。一想到那样极寒的温度来临，我瞬间做了一个决定，我要囤大量的煤炭，而且越多越好。光是普通人家一个冬天就能烧1吨的煤炭，这个数量十分的夸张，但是在北方的话还算正常，
因为天气的寒冷总是需要热量来维持生命体征，而越是低温，煤炭的消耗量就越大。有备无患，多买一些总归是好的。发电机我也照样买了一些，太阳能发电机、风力发电机，还有人力发电机。太阳能发电机是主力，我买了10台，足够我用了。人力的话就只买1台，闲着无聊充当运动健身即可。除了这些，手电筒、夜视镜以及最重要的武器，我也必须备一些才行，以免末世爆发之后会有恶毒邻居敲门。到时候掏出电锯来，能让邻居们冷静不少。水源的话，虽然极寒末世里不太缺水源，毕竟随时会下雪，但是到底还是备一些吧。毕竟水的话，还是喝干净一点的比较好。到时候买一些放到外面冻着，需要水的时候就切一块冰来，物理解冻就能饮用。后面的售货员跟着我奋笔疾书，那小本本上写的长长的一串名单，写得他手都出现痰影。饶先生买这么多货物的话，到时候是无法退换的。售货员好心提醒道：“不需要退，我付全款。”我十分豪迈，实际上十分肉疼的拿出了我的工资卡，都是这些年我辛辛苦苦每天打3份兼职，疯狂给富豪孩子补课赚来的辛苦费。那是一笔巨款，足够用来支付物资的钱了。如此豪迈，顿时让超市人员笑开了花。饶先生买这么多物资是用来干嘛的？我皱了皱眉，本不想回答，但瞅见他半白的头发，到底还是动了恻隐之心。你知道口罩吧？类似的东西可能又要卷土重来。若是有钱的话，还是买一点东西吧。这次我就是替我们老板采购的。我不打算告诉他实话，毕竟谁能相信这种话的？平白给自己惹了麻烦不说，还不会得到任何的好处。若是再倒霉一些，被人解剖了去，那可就不好了。所以我只能隐晦的提醒他，登记一些物资为好。顿时，那售货员眉头就皱了起来，对我诚恳的感谢道：“谢谢饶先生的提醒。若是我平时说末世什么的，正常人来说都不可能相信。但是我提起了曾经发生过的事情，那么这话就非常的有可信度了。反正最近家里没有什么存粮了，不如买几箱方便面回家也好，反正这玩意儿又不会轻易放坏了。”售货员心想，我的善心仅此一次，别的什么就不说了。但凡有人再问我，我就只把东西推到我那莫须有的老板头上。超市里能选的东西基本上选了个大概，然后我就直奔加工厂而去。我的厨艺不怎么好，所以经常都是点外卖吃，因为点外卖点多了，自然就了解预制菜的存在。预制菜被人深恶痛疾，它用着新鲜炒菜的价格贩卖着好几年前的炒菜，十分的令人深恶痛绝。不过它胜在便宜方便，都末世了，还讲究那么多干什么？我直接去了预制菜的加工厂。不过当我看到里面的生产车间后，我无比的惊喜。只见车间里每种食物都在无菌的环境下生产打包，而且还都是用真空压缩袋储存。在末世，这简直就是最佳选择。于是我直接和老板谈起了价格。预制菜的坏处是没有灵魂，但是它能把味道直接拉到70-80分，并且价格也十分的便宜。主打一个量大管饱，比直接买蔬菜买炒菜要便宜太多。因为我购买的太多，所以老板给我打了折，优惠了不少，还送了我一些东西。这下子我未来4-5年都不用为食物发愁了。取暖跟食物的问题解决了，接下来我直奔药店。我不敢小看感冒这种小病，它在现代确实是小病，但是它在古代却是要人命的。大病带走了无数人的人命，就因为缺医少药，而直接把人活生生烧死。感冒药买，无论是治高烧治低烧，还是老人烧小孩烧，不管是什么品种的感冒药、退烧药，通通先买了再说。接下来是冻疮膏、冻疮药。在末世里，冻伤也是非常恐怖的一件事，轻则冻得手脚红肿，瘙痒不止，挠得出血，重则还能把脚趾头冻掉，甚至是手上一接，直接连带着皮肤一块掉下来，鲜血与脓齐流。预防大于治疗，除了平时的保暖做到位之外，还需要提前涂抹冻疮膏，以避免手脚真的冻伤。这些我也买了，3-4箱足够我跟我家人用个10年了。除了这些，我还要考虑到没有新鲜蔬菜水果补充维生素，那么我就要买一些维生素来补充营养，避免一些疾病的发生。售货员推销的都是贵得提成高的保健品，这些东西我是无福销售的，要买就买药物，不能买保健品。药物见效快，药效强，专治主要病症。不过价格实在便宜了些，他们实在没有多少的盈利，所以被摆放在货柜的最底下，非常的不起眼。买，管它什么维生素 A、B、C、D 呢，全部拿下。还有消炎药、抗生素、止痛药、止血药、绷带、维生素、暖宝宝、凡士林999感冒灵。我一阵可汗大点兵，售货员都快忙不过来了。买完了药物之后，我终于来到了最后一站——服装批发市场。这里的东西并不是单卖的，而是大批量的售卖，主要是个体商户们批发，而不对外接受散客。如果说服装行业跟河流一样，有上流跟下流的话，那么这里就是河流的第一站，由服装生产厂而流经出来的第一个站点，也是最便宜最实惠，以量大环保著称的。
超级市场，我开着车匆匆忙地赶了过去，开始大囤特囤。我直奔里面的羽绒服专区，款式什么的暂且不提，我要最保暖、最暖和的衣服。羽绒服的话，因为太过臃肿，所以不太挑身材，码数的话也好寻找。我给我爸妈全部各买了120套，就算1个月换一套新衣服，也足够我们穿10年了。但除了羽绒服，内衬贴肤柔软的秋冬内搭也需要购买。鞋子的话，我就购买了最暖和的雪地靴，毛茸茸的，里面都是最暖和的毛毛。超级厚实的大被子以及羊绒或者绒毛床单，我也买了100套。说起来，这些最重要的保暖措施，反倒是我购买的物资里面最便宜的。可能因为它们不是一次性消耗，所以数量并不需要准备太多。即便购买了，这些我们也有可能用不完。最后的最后，我在网上购买了很多的一次性垃圾袋。极寒模式下，水管一定会被冻爆，那就用不了马桶了。可人就是要拉屎的，那怎么办？刚开始我有考虑过学猫一样购买一些猫砂，但是后来想想，那不是多此一举脱了裤子放屁吗？反正都要丢掉的东西，那为什么不购买一次性垃圾袋呢？到时候袋子一系扔得远远的，反正即便是购买猫砂，那也要铲走让它远远的。到时候一旦到了外界，那就会变成冰疙瘩，到时候找一个地方扔成一堆就行。而一次性垃圾袋就是很方便的产物。哦，对，日用品也需要准备一些，特别是卫生纸，我要买一座山才行。此刻超市工作人员正开着用户车，经过跟小区的保安沟通，前往我这里卸货，刚好也省得再麻烦了。跟他们追加了一些日用品，囤货计划就完成的差不多了。我上去给小区保安递了一根烟。兄弟，问一下有没有好的装修团队啊？特别是对保暖有研究的。我跟小区保安试图拉近关系，小区保安立刻陪笑的。业主哪里的话，你想知道的话，我这就为您推荐。即便是保安也分3、6、9等，3000块钱工资的小区保安凑合着干，总是对业主爱答不理的。5000块工资的小区保安中规中矩，恪守本分，做好自己本职工作。3万或者5万公司的小区保安呢，那自然是笑脸相迎，即便业主们都是大爷，经常看不起他们，甚至侮辱，那也得笑着欢迎大爷们回家才行。而作为富豪高档小区的保安，那自然是态度完全不一样了。虽然眼前的只是一个小白脸吃软饭的男人，但是他能吃上软饭，那也是他的本事，就没必要得罪。所以十分热情的为我推荐了一个业内有名的装修队，虽然价格也是十分的昂贵，但是质量那是没话说，在平时我根本接触不到这种高档人士，而现在一个电话就把他们请过来了。我请他们当然不是为了装修，而是为了修建一个壁炉。极寒末世当然是拥有一个暖和的壁炉更加的安全可靠，若是冷了还可以生火取暖，供应全屋的温暖。这也花不了多少事，几天就可以赶制成功。有了这壁炉在，即便外面零下40、50度，我们也不用被冻得瑟瑟发抖。在等待的时刻，我正好刷刷手机，看一下国外发生的事。这么一看，惊得我直接从椅子上站了起来。手机里、视频上，国外某个国家遭受强风暴袭击，那寒风裹挟着各种建筑物，把人吹得飞在了天上，数百人被风卷入了天空，不知所踪。剧烈的风暴更是刮断了无数的电线，导致大规模停电，去往那个国家的航班直接被取消，甚至连沿海地区这些非常温暖的地方都降温到了零下30、40度。要知道，沿海地区温度常年在零上30度，突然变成零下30度，这中间的差距实在来得猝不及防。当地人不少被直接冻死的，他们那里甚至都没有冬装售卖。而某些靠近南极的国家更是凄惨，温度低得仿佛搬家了一样，睡得好好的，再也醒不了，直接被冻得梆硬梆硬。我被吓得心惊肉跳，想到过不了多久，我们这里也会大规模的冻死人，我就忍不住的胆战心惊。甚至看看国内新闻也早已报道了，预计迎来史上最大寒潮。因为学新闻的实在是太不讲究，每次新闻标题都显得十分反人类，或者是经常出现骇人听闻的夸大其词，对他们早已失去了信任的民众，不仅没有感到害怕，反而都是被兴奋取代。太好了，这么说我们南方也有雪呢。我在南方也可以堆雪人了吗？这下子再也不用羡慕北方人了。南方的地瓜担子终于站起来了。都说越没有的就越脑补，美化某种东西。南方人在欢呼，是因为他们很少见到被冻死的人。北方的话，因为实在太过寒冷，若是冬天晚上不能及时回到家里，那真有可能会死在夜晚。几乎每年都会发生喝醉酒的男人直接冻死街头，甚至身体虚弱的老人也熬不过冬天。不过这种没有什么冲击力的新闻，基本上掀不起什么热度。翻着翻着，我的手就落到了电话页面，给父母打了一个电话，准备的也差不多了，该把父母喊回来了，免得到时候时间太过紧迫，路被暴雪堵住，他们来不了，那就完蛋了。爸妈，快点来 XX 小区找我，如果今天我没看见你们的话，我就跳楼。我开口就是一个跳楼威胁，气得那边直接炸开锅。你个臭小子，你想干嘛？你信不信老子过去打死你？我爸暴怒不已，恨不得直接顺着网线钻入手机里，把我狠狠地打一顿。
而我妈只是嗷的一声就哭了。小风啊，发生了什么事？你是不是受委屈了？你可千万不要想不开呀！我就这么一个儿子，你不在，那你让我怎么活？我妈嗷嗷的哭。我是他们俩的独生子，只有我这么一个孩子。虽然他们有些固执古板，但是就这么一个独生子，自然是怎么疼爱怎么来。我不管，反正我今晚就得看着你们，你们自己看着办。说着，我直接挂断了电话，也不管他们后续怎么，电话轰炸就是不接，这可把他们吓得够呛，直接马上订了最近的机票，匆匆的赶来这里。没办法，我也不想这样吓唬他们的，但是以我对老爸的了解程度来说，他绝对不会听信我所说的漠视言论，他只会指着我的额头骂，说我手机刷多了，脑子都生锈了。要相信这些莫须有的事情，是不是喝水把水喝到了脑子里？即便我再怎么劝他，他也不可能过来，甚至要反过来狠狠地训斥我一顿。这死老头就是倔，非要固执己见，不见棺材不落泪，除非把事实摆在他眼前，否则他不会相信那些离奇的荒唐事。而要是真把极寒末世摆在他眼前，他相信了的时候，那他们就没办法出来了。到时候想要重逢就难，还不如现在撒个谎把他们骗过来呢。这个方法有奇效，效率高，并且100%成功，就是我可能会挨一顿毒打。果不其然，几乎是在我爸妈到的第一时间，我爸就脱下了他的鞋子，直接冲我而来。我顿时吓得连忙就跑，把他们引到我的别墅里，把门一关，才敢解释其中缘由。什么神神叨叨的，我看你是被骗子洗脑了吧？还极寒末世，手机刷多了吧你？我爸骂骂咧咧的，在心里认定了我是手机刷多了的网瘾少年。我妈只是哭天抹泪的，你这傻孩子，你要吓死妈妈呀！妈妈就你一个孩子，一路上差点担心死我，你知道我有多害怕吗？我知道我妈对我有多关心，顿时就红了眼眶，热泪盈眶道：“妈！”但是还不等我说什么，我妈就打断了我的眼泪。你说这真的有末世来了，咱们也不能只顾着自己呀，要捎上你舅舅一家呀！感动立马收了回去，换成了气不打一处来。妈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想着那个吸血鬼呢？我妈哪都好，爱老公爱孩子，温柔又体贴人，心地善良柔软，为人正直，勤劳翩翩，从小就被家里人洗脑，想着要帮扶他那个弟弟。他那个弟弟就是个吸血鬼，是常见的二流子，只知道向家里人索取的那种混混，仗着家里有点小钱，就非要败坏的干净，跟着他那群狐朋狗友吃喝嫖赌，甚至在朋友的忽悠下创业，结果钱全部进了他兄弟的口袋，而他赔了个精光不说，还把老两口的钱，甚至是我妈的钱全部投了进去，赔了个底朝天，还厚颜无耻的哄骗着我妈，卖掉了她的嫁妆跟金首饰，这才结上婚的。我爸因为这事没少跟我妈吵架，我妈也因为理亏常年忍受，经常低着头不说话，每次都是丝滑道歉，但依然是我错了，下次还敢，直接把我爸搞无语了。最后更是3天一大吵，2天一小吵，几乎我记忆里所有的吵架都是因为我那个舅舅而起。而我那个舅舅生了个孩子，也是个不省心的，虽然是个漂亮的小姑娘，但是满口谎话，虚荣心作祟，还明里暗里的讽刺我们，看不起我们这些穷亲戚。我真不知道他是哪里来的自信，明明吃穿都是靠我妈巴拉的，居然还看不起我爸。对于这种人，我不落井下石都算好的了，还帮助他们开玩笑呢。以后末世来了，有他们好受的。妈，你就别管他们了，他们都多大的人了，自然会自己照顾自己。因为顾忌着我妈，所以我没把话说得太难听，但看我妈低着个头的样子，不知道有没有听进去。别墅内修建的富丽堂皇，专业的装修队不仅重视壁炉的实用性，连美观上也做了些许调整，看着就高档。我往里面加了一点木炭，我们围着火炉看里面火舌跳动。你小子胆子真大呀，没谱的事儿居然敢花这么多钱囤货，也不知道给自己留个退路。我又往壁炉里加了一块木炭。现在的天气已经有初步的预兆了，天气开始降温，几乎是飞速的在变冷。不过室内的话倒是非常的暖和。以后的事以后再说呗，要是假的，大不了白折腾一顿，把东西卖出去就行，怎么着也能回个1半的钱。那万一是真的呢？穷人经不起赌，他们没有失败之后重来的可能，所以他们对于钱看得格外重要。但是再重要也没有命重要，若是人没了，那就什么都得不到了。我爸叹了口气，到底还是认同了我的想法，而我妈看上去还是忧心忡忡的，不知道是不是又在想他那个吸血鬼的弟弟。为此我不由得头痛，忍不住叮嘱他：妈，平时你偏袒舅舅就算了，但是现在这种情况下，绝对不可以引狼入室。若是让他知道我这里有这么多的物资，你认为我们还有好果子可以吃吗？我的舅舅不是什么好人，他硬生生气死了他的爸妈，甚至还把我家搅得鸡犬不宁的。这种人做出什么事都是理所当然的，说出来他肯定会来我家里抢物资。不，他不是这种人。我不管他是什么样的人，你都不可以把他放进来，无论任何人都不能放进来。我希望你不要拿你丈夫跟儿子的命去赌别人是否善良。我妈到底还是没有说话。全球暴雪，气温骤降，不过1个星期，气温就降到零下30-40度，就这温度还在源源不断持续往下跌落。
现在往窗外望去，全部都是一片雪白，甚至窗户半面都被积雪覆盖，阳光难以穿透。雪花如同鹅毛般密集的从天空往下坠落，不曾停歇，源源不断的覆盖淹没下面的道路。现在交通基本上完全瘫痪，因为天气十分的恶劣，飞机已经全部停飞，火车也无法启动，全部停运，甚至道路上都没有了汽车的存在。没办法，车子已经没办法再开了。那积雪高的淹没了人的波棱盖，这个时候开车要么半路抛锚了，要么车开着开着就飘走了，直接撞上旁边的大树。人们无法出门，甚至看看某家小区水管破裂之后被冻成了一块巨大的冰瀑布，挂在那里成为一片奇景。甚至大家想打开水管用水，一看里面冻成了冰棍棍，滴不出任何的水来。之前那些网上说着期待大雪想堆雪人的南方人，哪里见过这种场面，直接被冻尿了。是真的被冻尿，冻得尿出了血来。南方气候温和，即便是冬天跟北方的冬天也差异巨多，所以衣服方面显得单薄很多。加上这突如其来的大降温，身体跟不上，直接被冻得尿出血来。所有人顿时一片哀嚎，疯狂的求购保暖衣物以及粮食。因为大雪封路，运货的物资进不来，粮食短缺的异常严重。超市这边疯狂的涌入了大量的人，如同蝗虫过境般，见到什么抢。食品区这边简直是杀疯了，米面粮油直接被搬空，方便面一面难求，甚至因为有人同时盯上了一个面包而大打出手，直接打得鼻血与假发齐飞。但凡能吃的都被抢得光秃秃的。食品区这边毛都没剩，即便是酸椒方便面都有人捏着鼻子拿下了。而蔬菜区这边还剩了一点鲜红色的魔鬼辣椒，以及一点点烂菜叶，别的真是什么都不剩了。那些饿急眼的家伙疯了一样，见什么抢什么，甚至在超市内就直接用上了起拍价，一包方便面涨价到100块，甚至都一面难求。而饮用水的话，倒是涨得没那么厉害。积雪是可以饮用的，只是不太干净，若是生吃会拉肚子，必须得让它们融化了才行。而超市里的矿泉水还有饮料，现在也跟积雪大差不差了，也都被冻成了冰块块，想喝的话还得把它们融化了才行。所以涨价幅度并不算太高。现在新闻上一刷全是车祸，车祸与车祸，那汽车跟踩了花滑一样，滋溜一下窜出老远，刹都刹不住，碰撞下碰撞，连救护车都已经在路上晃了几次了。受伤的患者与医护人员一起疼得哇哇叫。而我所在小区的物业群则是十分热闹，这个群里的人非富即贵，平常都是吃最昂贵的、最新鲜的高等肉以及最为新鲜的蔬菜，但凡放那么一天，他们就成盒的扔进垃圾桶里。正是因为没有囤货习惯与囤货意识，所以他们现在显得更加狼狈。我愿意出价10万买一包泡面，我愿意用驴牌包包换一块面包，我愿意用一辆豪车换一件厚实外套。可惜他们喊朋友圈也没有人找他换的，这些平时人人羡慕的东西，在此刻完全派不上用场。在这种日益寒冷的天气里，焦虑与恐慌在疯狂的蔓延。这种天气到底什么时候是头啊？我快要冻死了。这就是史上最强降温吗？直接把我奶降没了。这是末日了吧？怎么每天都要被冻死人？我虽然暂时没被冻死，但是我快被饿死了。怎么到处都买不到吃的呀？别说买不到吃的了，再过一段时间，说不定连电都停了。趁着现在还有电有网，我趁机刷了下短视频。一打开抖音，就看见了铺天盖地的某个视频里的截图。这似乎是某个在国外探险的主播，他来到了某个小镇，这可把他吓了一跳。小镇上站着几十个人，就这么直勾勾的盯着他。这可把他吓了一跳。小镇上站着几十个人，就这么直勾勾的盯着他，半天不带动弹的。等凑近一看，这哪里是不带动弹的，他们都被冻成了冰雕，身体十分僵硬，表面上还附着一层薄薄的冰霜，看上去就跟还没完全解冻的猪肉一样。主播不信邪，以为是恶作剧，上去搬运这些尸体，没想到一个用力就把人的腿给带掉了。那人的鞋子似乎沾了水，与地面粘在一起。主播不过是稍微用力，就如脆脆沙一样，咔嚓断裂。主播甚至还详细直播了里面的那些画面。那些画面让弹幕里专业学医的人跳出来疯狂刷屏。原视频早已被下架，但切片视频一会儿400次，一会儿又冒出新的，删都删不干净。此刻的我虽然坐在壁炉前，身体发热，但心里却一片冰寒。就在我愣神之际，门口玄关处突然传来了开门声。小峰，好久不见！居然是舅舅一家冲入了我的家里，向我而来，确切的说是向着壁炉而来。我脸色铁青，盯着我妈问道：“你给他们开门了？”事实就摆在眼前，先不说我舅舅哪里知道我在这里，其中是谁给他通风报信的？而现在我妈更是先斩后奏，直接把好几层的防盗门给打开，把我舅舅迎进来之后，
才躲闪着，有些尴尬的冲我说道：“小风啊，我这不想着，都是亲戚嘛，能帮一把是一把。”如此不厚道的行为，如此圣母的举动，但凡她不是我妈妈，但凡她是一个陌生人，我现在就要挥刀砍她了。但是没办法，她是生我养我的人，并且给予了我货真价实、不掺假的母爱。只是脑子有水，我顿时怒不可遏。妈，我当初是怎么告诉你的？你非要害死我才开心吗？在你心里，你的弟弟就是比我们两个更重要，对吧？我如此询问道。我妈倒是尴尬的直不起腰来，她确实是做出了对不起我的事，羞愧的不敢直视我的眼睛。哎，你这小子怎么跟你妈说话的？好歹是个长辈，你就这样说话？你的教养呢？懂不懂人情世故？你这狗屎玩意儿，你在教育我儿子吗？你信不信我把你实打出来？哈哈哈，我这不是开个玩笑吗？真是的，动什么手啊？都是一家人啊！看样子这个姐夫没少教训他。咋？真是假好心？我舅舅的女儿，也就是我的表妹。孙甜甜不屑地冷笑道：“一个唱白脸，一个唱红脸，真是有意思。”她一开口就是贱，明明是来投奔我们的吸血虫，反而傲气的不得了。我也不惯着她，直接让她滚。我妈顿时都急了：“小风，现在外面冷得要死，怎么能赶妹妹出去了？要不是她是我亲妈，我现在也想把她赶出去。”是啊，外面冻得要死，我们一路赶来就差点死在外面。你看我现在这手都冻得通红，路上看见了好多车祸，我感觉我差点就见不到我姐了。我舅也是个人精，嗷的一声就想抱着我姐哭诉，不断的展示她到底有多可怜。这样一哭诉，我妈顿时又心软的不行，开始掉眼泪。小风啊，你姥姥姥爷走得早，死之前就留下了我们两个相互扶持，他再怎么说也是我唯一的亲人，我不能丢下他不管呢。我妈话还没说完就被我打断。怎么现在要把我开除户籍？你就他一个亲人，我不是你亲人，我是抱来的，对吧？妈不是这个意思。我妈要开始啪嗒啪嗒掉眼泪，那可怜的模样顿时把我爸这个恋爱脑给勾得心疼的不要不要的。小风啊，反正你妈都这样了，无论如何都没办法把他们赶走了，不如走一步看一步。我爸跟我妈相处了20多年，他自然是除我之外最了解我妈的人。别看我妈看着文文弱弱好说话，脾气软，但实际上就是头倔驴。若是此刻我真应该把舅舅一家赶出去，那我妈肯定也会跟着他们一起去雪地里挨冻。她就是这样的人，能把我跟我爸气得吐血。偏偏就是这样，以自身作为要挟，反而让我们两个无计可施。总不能真看着我妈妈去雪地里冻得尿血吧？我叹息了一声，被气得无话可说。大不了以后慢慢整他们，实在不行了，也可以趁机解决掉这个黏了我家20年的大毒瘤。见我跟我爸松口了，我妈顿时喜极而泣，带着我舅舅不停感谢不说，还立马去给我们做了一桌丰盛的大餐。这样寒冷的天气，最适合吃一些热乎乎的东西了。我妈煮了一锅奶白的羊肉汤，又做了一些甜滋滋油乎乎的红烧肉，还有我最喜欢的辣椒炒肉、锅包肉，还有油焖大虾，做了满满一大桌子饭菜。我爸尝了一口，眉毛都快掀掉了。我妈就是这样做饭特别的好吃，若没有伏地魔这个缺点，那浑身就是优点。还是小风好啊，要不是你未雨绸缪，说不定我们现在一家都在喝西北风呢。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最近我爸也是刷了不少的视频，看着其他视频里的人过得有多悲惨，越发庆幸我当初做的决定。门后传来巨大的声响，我立马向着门外跑去，一眼就看到我舅舅一家打开了我的储藏室大门。舅舅和孙甜甜他们跟饿死鬼投胎一样，直接抓着地上的物资就开始疯狂的吃。我买的那些预制菜，他们上去就是打开东西上手去抓，油滋滋的汤汁顺着衣服流进袖子。舅舅的脸完全被油花覆盖，甚至都沾到了鼻子上，他也不顾上手上的油渍，直接吃了好大一口。孙甜甜则是大口的啃咬一只扒鸡，那动作跟野狼一样凶猛狂野。他们十分的癫狂，疯狂的撕开包装袋，也不顾舌头有没有品尝出味道来，直接往肚子里塞，咀嚼都来不及咀嚼，看上去饿得已经失去了神智。我们知道外面的人已经缺粮好长时间了，但是却不知道居然缺成这副样子。堆积的物资如小山一般，他们简直疯了一样，看见什么就吃什么，吃的豆儿滚圆，什么甜的咸的辣的苦的全部拆开一样咬一口。好不好吃先不说，反正得尝到所有了再说。甚至那个孙甜甜已经明显吃不下了，她居然还抠着嗓子眼吐出来，然后接着吃新的食物，如此浪费，如此恶心，像是这辈子都吃不上饭一样。你真有出息啊！我夸了他一声，还不等对方说什么，直接抓起了他的头发，把他的脸按在了呕吐物上。吃，要吃就吃个够，不要浪费食物啊！孙甜甜真是气得要死，胡乱的挥舞着手臂，发出尖锐的报名声。那声音果然吸引了舅舅跟我妈，顿时我妈上来就要拉着我的手，让我放开孙甜甜。你干什么？不要打妹妹！什么打妹妹？我只是劝她
不要浪费食物而已，所以才把它按进了呕吐物里。他吃一点东西倒是可以理解，但是却是以这样的方式疯狂的浪费，无论是谁都忍受不了。呜姐姐，看样子你们家是不欢迎我们呀，要不我们出去算了，大不了冻死街头。我那舅舅说哭就哭，就是不见一滴眼泪，一句话就把我妈拿捏得死死的。我妈火气顿时就上来，她对着我直哄道：“小风，你懂事一点，不要这样欺负人。”欺负人？觉得我欺负人，就让舅舅一家滚出去啊！好啊好啊，果然是嫌弃我们碍手，我这就走。舅舅虽然嘴上这么说，但是脚下就跟扎了根儿一样，一步也没有挪动。不行，不能走，你是我的弟弟。我就你这么一个弟弟，你是我们家的根，你要是走了，我怎么办？当初爸妈可是临死之前拉着我的手，让我照顾你们的。我要是做不到，他们会从地里爬出来掐死我的。我们是相依为命的姐弟，我会永远照顾你，我答应了他们的。姐，你果然是我最好的姐姐。他们都是深情姐弟精神，可把我恶心的够呛，浪费我的物资，浪费我的食物，来上演你们的感情。此刻我真想拿着刀砍死这个厚颜无耻的男人，但是我真怕我一刀下去，我妈会护在他前面，这感觉跟捏着鼻子指蛆虫一样，令人反胃。我只能祈祷着让他快点去死，冻死、饿死、病死，反正怎么死的最好。没过几天，果然如我预料一般的停电了。全球开始进入大断电时代，没有了电力的维持，群众们那岌岌可危的理智的线终于彻底断裂，殴打、抢劫、群殴，甚至是拉帮结派，随处可见。犯罪事件激增，几乎每天刷手机都能刷到负面新闻。因为我提前准备了发电机，所以我家倒是可以正常用电，跟平时没有什么差别。只是网上的信息大规模减少，显得活人好像一下子少了很多一样，那种微妙的凄凉感传达到了我这里。3个月过去了，这3个月简直如3年一样漫长，没有什么新奇有趣的事，有的只是吃饭、看书、蹬自行车、睡觉，4件事循环。也幸好当初弄了一辆人力发电车充当健身器材，不然的话现在就只有3件事循环了。那极端低温一眼望不到头，没有丝毫回旋的余地，天天不是零下30度、40度就是50度或者60度或者零下20度，反正就从来没有零上过。不要小看零下50度、60度，南极最低温度是零下80度。这种情况相当于我们被一脚踹到了南极的边边上，稍有不慎就要被冻得死翘翘。因为我家有发电机，所以我家还能看到网上的消息。网上的消息越来越少，毕竟不是所有人都可以使用电的，大多数的发帖还是停留在了断电之前，像是突然按下了消除键，同类们一个个的销声匿迹，不见了踪影，不知道是死还是活。不要相信任何人。除了常见的求助帖之外，还多了很多恐怖帖子。食物的短缺会激发人心中最邪恶的一面，为了食物，为了填饱肚子，他们向着死亡的人下了手。世界是一个巨大的冰柜，极寒末世下，他们甚至连尸体都无法腐烂，落在雪地里也成了一块冻肉，供其他饥饿的人使用。刚开始还有人伸张正义，但后来越来越多，到了后面大家就已经麻木了。各地发生暴乱，甚至有人在家中就被撬开了门锁，饿殍遍地。如此乱世之下，若是被他人知道我们的物资还有这么多，他们绝对会眼红我们，让我们成为下一个被残杀的对象。所以平时我就3令5申告诉他们不要炫耀我们的物资，千万要管好自己。因为舅舅辈分大，所以只是点头听到。我的家里多了2张嘴，食物消耗的蛮快，还好我的物资囤的足够多，这点消耗量算不上什么。今天的午饭是烤肉，因为我买了很多的冻肉、五花肉串、羊肉串，现在已经占满了一个铁丝网，上面摆着一些串烤的羊肉串，还有蔬菜串的，甚至下面还埋了几个红薯。羊肉串的焦香四溢，及红薯的香甜在一起，别提有多美味。我妈一边给烤羊肉串翻面，一边沾沾自喜。你看我就说没事的，你舅舅不是那样的人，我们现在过的不是也挺好的吗？她疯狂地说舅舅的好话，想让我对舅舅的印象改变一些，但可惜舅舅完全不听她的，反而抱着手机疯狂地刷手机。他在看什么？为什么把摄像头对准了那些食物？顿时我升起了一种不祥的预感。往他身后一看，他的屏幕里正录制着我们吃羊肉串的视频，我顿时冒起了鬼火，一把夺过了他的手机，翻看里面内容。不看不知道，一看气得我差点吐血。这傻逼陆陆续续放了100多个视频，翻都翻不到底儿，全是炫耀自己的吃吃喝喝，倒是吸引了不少人羡慕嫉妒恨，拥有了很多的粉丝。你这个超级大傻逼，你知道你自己干的什么吗？他倒是成了网红了，在网上炫富，但是他就不动脑子想想吗？现在大家都吃不饱饭，食物短缺的情况下，让外面的那些人知道我们拥有物资，这不明摆着对大家说我是个大肥羊，快来抢我吗？他甚至还沾沾自喜，被网友们几句话给吹上了天，宣传说自己身价100亿，是个超级大富豪，很多美女追捧他，但他都看不上，可把他给洋洋得意坏了。
气得我直接把他手机摔成8瓣，对着他的脸就是一巴掌。你想死，还非要拉上我们？如此一巴掌，所有人都被打懵了。我的天啊，你怎么能打舅舅？那是你舅舅啊，你怎么敢打他的？小兔崽子，居然敢打我，我要跟你拼了！那肥猪居然还想还手，但他怎么可能是我的对手？我一脚就把他踹得在地上翻滚了几圈，不解气，更拿起了羊肉串的叉子，直接对着他身上戳了好几个窟窿。顿时这几下就把他戳得服气了，捂着腰啊，哇哇的乱叫。你疯了，你居然敢扎他！他没长脑子，你也没长脑子吗？他发的什么视频？他发的炫富视频，明晃晃的告诉别人我们这里有物资，你等着吧，迟早害死了我们2个，你才会满意。什么？我妈的声音顿时拔高了8度，她即便蠢，也不至于愚蠢到这种地步。在大家都吃不饱饭的时候，告诉别人自己拥有众多的物资，自己吃都吃不完，甚至还嚣张的发出自己吃羊肉串的视频，这不明摆着让别人来抢他吗？不怕人笨，就怕蠢人灵机一动。现在舅舅是灵机一动的，不知道会不会把我们3个全都给弄进坟墓里。我能怎么办呢？没办法，只能跟我爸轮流守夜。可惜即便把他手机给摔了，不再让他触碰任何电子产品，也有人从这个蠢货发布的上百个视频里寻到了蛛丝马迹。不到1个月就有人找了上来，那是一伙身强体壮的男人，看上去有10几个，在我们别墅外徘徊，甚至东张西望。他们手里拿着狼牙棒，甚至是长刀、菜刀等。光是看他们狼牙棒上面似乎挂着肉丝，就知道他们不是什么好东西，满脸凶相。而这伙人现在盯上了我们。晚上守夜，我就在2楼窗户盯着外面的动静。现在天气越来越冷，窗户燃烧起来的厚厚的一层冰霜，加上我们室内有些太过暖和，内外温差过大，窗户上起了一层水雾。到了半夜4点多，我不停地点头，多少有些困倦，撑不住了。下意识睁开眼，擦掉窗户上的水雾，抬眼一看，顿时困意全无。窗外，我那表妹孙甜甜居然鬼鬼祟祟地凑到那伙人前面，似乎搂搂抱抱的，不知道说什么，居然还吧唧一下亲了一嘴，最后更是拉着一伙人蹦蹦跳跳的打开了我们别墅院子的大门。傻子，别开门！这是引狼入室，但是孙甜甜不听我的，反而加快了跑步的动作，领着他们快速来到了大门前，与我的舅舅里一外合，把他们接到了我的别墅里。等我下了楼梯时，他们早已占据了我的客厅。这2个蠢货，我的怒吼把我爸妈也惊醒，下来一看，客厅里居然站了10几号的壮年男人，顿时脸色一变。他怎么敢的？他怎么敢把这么多陌生人给接到家里？这不是引狼入室吗？哎呦，这屋里可真暖和。是啊，老大，这里居然还烧的煤炭，这得是多少度啊？我竟然觉得有点热了。我们别墅内壁炉24小时不灭，即便现在柴火比较少，也依然散发着热量。现在室内室外温度差距极大，在室内即便穿着普通的衣服，也不觉得有多寒冷。把这群狠人给热坏了，直接脱去了衣服，恶狠狠地瞪向我们。我们在外面冻得要死要活，你们吃香的喝辣的，住在这么温暖的环境，过得真滋润。是啊，真是酷，这个时候过得还这么好。语气里是说不出的辛酸与仇意。我们这里不欢迎你们，请离开。我此刻都想杀了孙甜甜父女2人，额头上的青筋暴起，想当场找孙甜甜拼命。有，不欢迎什么？欢不欢迎的进我肚子里，我欢迎你就行了。这番威胁的话，显然是把我当成了点心。直到这个时候，我妈才终于意识到了，是她引狼入室，把孙甜甜他们2人放进来，威胁到了她的生命，她的儿子。这其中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我妈挡在我身前，非常紧张的疯狂暗示我舅舅，而我舅舅的则是装瞎，完全不管我妈苦苦哀求。亲爱的，就是他非要欺负我，你可要为我做主啊！此时孙甜甜非常黏腻的依靠在一个刀疤脸男人的怀里，甜蜜的撒娇向他告状。我当初怎么欺负他的？刀疤脸男人顿时乐了，掐了他的大腿一把，也乐得了。刀疤脸男人直接让手下掏出了刀子，准备向我下手。不行！妈妈这个时候还螳臂挡车的想要去拦，结果差点被一刀劈了，还是我爸浅浅的拉住了他，把他拽了回来，才算避开那匕首。哎呦姐，你何必不知死活得罪掏八个呢？乖乖认命不就好了？把物资双手奉上，至少还能饶你一命呢。此时我就倒是笑得人淡风轻的，甚至还有空劝解我吗？我闺女只是接她男朋友回家而已，看你激动的，你们乖乖听话就好了，何必跟她顶嘴呢？你可是我亲姐姐，我自然不会怨你的。只要你乖乖听话，伺候好下面的兄弟，吃好喝好，都由着你们。这个恶心的畜生，顺手就把我们一家3口给卖了。他指了指身后那10几个壮年男人，但恶心的眼神游离在我妈身上，可把我妈恶心坏了。你这个人渣，
你这个人渣，你怎么敢的？我是你亲姐，你怎么能让他们来害我，让这些人进入我家？哟，真是太把自己当回事了。我想进就进，用得着你来同意吗？直到此时，我妈终于看清楚我舅的真实面目，顿时有什么东西轰然倒塌，让我妈头晕目眩的，差点呕吐出来。孙甜甜的身体靠在那边的刀疤脸的身上，不停的撒娇，不怕神一样的对手，就怕猪一样的队友。而这样的猪队友，我这里一共有3个。我爸还想怎么样，但是被我拦住。开什么玩笑？只有我们2个人的话，怎么应对这10几个大汉呢？冲上去的话，只是白白找死罢了。大哥，物资都在这里呢，看你想吃什么，我们这就给你做。我能怎么办？为了不被他们捅死，只能暂时忍着恶心给他们指引。我甚至还把他们引到了我的物资旁，给他们一一清点我的物资。也正因为乖顺，所以他们暂时并没有对我动手。我们3个成为了奴仆一样的存在，人打人骂不说，还要照顾他们的饮食起居、做饭、洗衣服，甚至是殴打责骂。如此魔鬼一样的日子，我们苦熬了2个月。而在那期间，我的舅舅全然不顾我妈的死活不说，居然还把她当成了礼物献给了那些男人。要不是我跟我爸拿着个菜刀，此刻我妈估计已经命悬一线。他怎么能这样？他怎么敢这样？我妈难以置信的大声哭诉道，此时完全不敢相信她最疼爱的弟弟居然敢这样对待她。但事实已经摆在了眼前，不由得她不相信。此刻我已经懒得说她了，我现在最主要的目的是想办法把他们10几个一网打尽。他们不死，到时候死的一定是我们。但是应该用什么样的办法而一一消灭他们呢？他们可是有10几个人，但凡是只杀了其中几个人，其他人就会反应过来，一拥而上，把我们杀掉。我痛苦地抱住脑袋，恨不得现在自己转世成为什么神医，拥有绝世的毒功。可惜没有，无论我怎么绞尽脑汁，我脑子里也没有能毒杀他们。市场上但凡是有毒的东西，都会做得气味刺鼻，并且带有严重的催吐，根本无法投毒来用。那还剩什么跟他们火拼吗？我确实是藏起来了一些武器，我当初买了一些电锯，但是即便我跟我爸一人拿一把电锯跟他们火拼，他们也有可能把菜刀或者匕首当成飞刀一样往我身上扎。双拳不敌4手，更何况是10几手。那我该怎么办呢？一时之间，我竟然想不到任何的办法。小风，不要着急，除了这些，还有一样东西。我爸不急不缓地开口，似乎早已心有成竹。怎么可能？什么东西会让他们迅速致死呢？还是10几个人？你这傻小子，平时说你聪明，现在聪明成狗肚子里了。那东西不就是在你眼前吗？我爸指了指我面前的台灯，台灯那只是一个普通的小台灯罢了，只是网上20多块钱买的塑料外壳，非常的普通平庸，若是稍微用力，还能把它砸得支离破碎，再也无法明亮。这玩意儿怎么可能攻击死他们？这小台灯稍微扔一下就能粉身碎骨吧？等一下，我那混沌的脑子到现在居然才反应过来，我爸指的不是台灯，而是让台灯发光的东西。是什么东西可以让10几个人同时的快速的、无法反抗的死掉呢？那当然是电的，电的速度快到无法想象，还没反应过来发生了什么呢，就已经结束了。这个东西确实很适合当这种偷袭的暗器，而且不易察觉。一旦成功，那么在场所有人都难以逃脱。毕竟电的特点就是会咬人。我爸倒是给我提了个醒啊，电，我可以电死他们。我准备去完成我的零件，为即将到来的未来而做准备。而在此期间，孙甜甜的肚子逐渐的鼓了起来，这一看就是她那个男朋友的杰作。孙甜甜怀孕了，更加的娇气，把我爸我妈指使得团团转，一会要吃这个，一会要吃那个，甚至还要我爸妈变出新鲜水果来给她吃。但凡稍有不顺心，就开始又打又骂，找那个丑男人哭诉。而哭诉过后呢，就是殴打，揪着头发把我爸妈重重的磕在地上。我看了每每心疼不已，都想冲上去跟他们拼了，但是我爸每次都拦着提醒我要一网打尽，一网打尽。为此我几乎彻底埋进了我的房间里，制作那场密不透风的大网。制作电网需要数个小时乃至数月数年不等，看需要制作的东西精细度如何，需要制作的方向如何，以及材料是否缺失与准确度。光是准备材料我就去浪费了整整1个月的时间。不过好在我为人聪明，而且是名校毕业，东凑西拼的，也算是勉强应付了过来。电的话，我有发电机供应给我的电流，那是一张非常大的网，覆盖到整个客厅。首先感谢这里是富豪区，感谢富豪区拥有硕大的地毯铺在地上，因为地毯经常存在，所以就算往地毯周围铺上一些新的地毯，也不会引起怀疑。我们把电网藏在了地毯下面。吃饭了，今天我做了新炖的红烧肉。我妈的手艺很好，她做的饭总是香的要命，这一点得到了所有人的认可，更别提那些本就流浪的劫匪们了。一群男人围在桌子前，排成一排，喜滋滋的分食眼前的菜。不只是红烧肉，还有很多别的菜，特别是白菜猪肉炖粉条，炖得软烂咸香，一口下去根本停不下来。他们吃得很痛快，就在他们吃得正香时，
我突然按下了手里的按钮，滋啦啦，伴随着电弧的闪烁，噼里啪啦的声响随之爆开。那些人甚至都没反应过来发生了什么，整个人突然失去了控制，笔挺挺的倒在了地上。怎么回？无论是舅舅还是孙甜甜，他们都无法说话了，反而是颤抖着大小便失禁尿了出来。而那几个壮汉坐的位置，更是被我反复加固了的，都是被电网覆盖的地方。更何况我为了防止他们挣脱电网，特意加大了电流，所做的电网，即便是成年野猪也无法挣脱出来。此刻那10几个壮汉在地上抽搐着，白眼一番，口吐白沫，竟是昏死过去。继续加大电量，我怕他们假死，索性把电量拉到了最大。空气中顿时弥漫着一种焦臭味，似乎有什么东西烧糊了一般，伴随着尿骚味。那些人已经彻底失去了控制，看样子死得透透的，肉都开始有些焦糊了。我妈也别过了头，不敢再看去，止不住的干呕出声。虽然并没有血腥的场景描写，但是活生生的人就在眼前，失去这种感觉让我妈有些崩溃极了。特别是看着我的舅舅与孙甜甜死去的样子，既是畅快又是痛苦，像是有什么夹子从他脖子上挣脱开来。电网持续了整整20分钟，即便是大象也扛不住。直到彻底没了电量之后，我才算放心下来。解决了，终于解决了。我爸喜极而泣，紧紧地拥抱着我。是啊，终于解决了。虽然严寒还没有退去，但是那些侵占了我们房屋的坏人终于被我们赶了出去。以后只有我们可以安全地居住在这座我亲手打造的安全屋里，直到末世结束的那天为止。